烧烤脆皮五花肉变态了，去牙齿部队火锅炒年糕，芋泥香酥羊，烤生蚝，卤鸡爪，火鸡面。乖乖，太绝了吧！边唱什么没有？烧烤脆皮还是烤生蚝，变成去牙齿芋泥香酥部队火锅，是不是有曾经火鸡面？没问题，老铁整。媳妇所说呢，大概就对对对对，这不说啥不行再见。我就说烧烤来，咱们尝尝吧。脆皮花肉来，咱们尝尝吧。哇、吃太爽了，家人们！做小本问我吃这么多亏不亏？我跟你们说，绝对不亏。我吃了这么多，只花了10几块，因为我是在美团拼好饭买的。最近拼好饭上线了爆饼一口价专区，有1块9的蜜雪冰城，还有3块9的沪深阿姨，5块9的塔斯汀，我们拼好饭都有，真的很适合打工人、学生党。尤其是一天发愁吃什么，上美团搜索606拼244，各种吃的都是超低价，赶紧点赞链接试试吧。冰大去牙齿来，咱们尝尝吧。部队火锅来，咱们尝尝吧。炒年糕来，咱们尝尝吧。芋泥香酥鸭来，咱们尝尝吧。烤生蚝来，咱们尝尝吧。鸡爪来，咱们尝尝吧。火鸡面来，咱们尝尝吧。来了，看到什么，家人们？